月5日由酷乐潮玩、巫师影业等公司出品，巫超担任制片人，吕飞担任导演的都市青春时长剧《未经安排的青春》在宁波开拍。周丽杰剧中变身扫街嘴饰演曹景坤。《未经安排的青春》剧组和影剧中，曹景坤一角由周丽杰饰演。曹景坤是南华大学专业大三学生，人缘非常好，热情无心机，极度自黑毒舌。他的父亲是外地有名的地产商人，而他自己非常低调朴素，是公认的小奶狗形象。自己在校友一美食社团烟花烫火，就他自己一人，每天唯一的爱好就是找吃的，人称扫街嘴。未经安排的青春，周丽杰剧照，对于现在的90后来说，形容他们的词语很多，小鲜肉一词似乎用的最多，而对于第一眼看见周丽杰本人来说，似乎这个词语却不够全面。干净自然清新帅气用在他的身上绝对是 OK 的。周丽杰作为最年轻的90后，周丽杰出演过多部作品，在电视剧音乐会中饰演松下浩二，与其秦高娃文戏搭档，网剧赞助总督大人重饰演金灿灿，每部剧都非常成功，算得上收获满满。